孩子咳嗽老不好，一个你要考虑他是多大年龄的孩子啊，因为我们儿科对年龄的分析是很关键也很注重的，就是说你在不同的年龄下，你说你的孩子咳嗽老不好，它是有不同的原因的啊。再有一个，你孩子咳嗽老不好多长时间了？啊，你是咳嗽了1个月啦，还是咳嗽了3、5天？因为这个孩子家长的概念不一样，有的家长比较焦虑，你可能咳嗽个4、5天，他就会很着急啊，我的咳嗽老不好，老咳啊。再有一个，有的孩子的家长呢，他就咳嗽了好几个月，他都觉得不是事儿啊，所以说他的时间。再一个，他的程度啊，你这个孩子老咳嗽，那么他是一个什么样的咳嗽呢？是很轻的一个咳嗽。啊，还是就是持续的痉挛的很长时间，咳嗽比较剧烈的这种情况一定要分开啊。再有就是说，如果咳嗽老不好，我们一般来说的这种情况下，可能考虑它和慢性咳嗽有关系啊，就是慢性咳嗽。慢性咳嗽的概念呢，就是说是咳嗽时间比较长，大于等于4周，再一个以咳嗽为唯一的症状。再一个呢，就是除外其他一些器质性的疾病啊，在我们听诊和实验室检查没有特殊的一些表现的情况下，我们可以诊断慢性咳嗽啊。但是比如说我们要是肺炎啦、气管炎啦这些有明确病源、你感染的情况下，这都不属于慢性咳嗽啊。那我们慢性咳嗽一定要分清这些情况啊。如果你要是不是很重，然后你有情况比较清晰的情况下，你知道它是什么原因，你可以给他用一些止咳药呀，或者是一些那个药物来对症的处理观察。但是你要说我的孩子真的是一个慢性咳嗽时间很长都好不了的情况下，你一定要还是带着孩子来